大家好，我是小燕姐，我们要正式开课啦。那么今天要邀请到的特别来宾不是别人，就是要竞选连任的台北市长郝龙斌，郝市长。郝龙斌，美国麻州州立大学食品科技博士，专长教大家跳花博舞，兴趣买花种花，最讨厌的是杀价。欢迎郝市长。小燕姐你好。我从小就是看小燕姐的节目长大的，你非常喜欢小燕姐。郝市长又在吃小燕姐的豆腐。没有，因为我们两个都是同样情况，都是有点小硬吃。朋友再见，再见。好了，郝市长是。那么今天呢，既然来挑战百万老学堂，那你最想挑战的老朋友是哪一位？选我。那就老西瓜好了。好的，选择老西瓜。老西瓜，年纪80岁，专长吃西瓜不吐西瓜皮。欢迎老西瓜。好的，那我们赶快来请郝市长。今天要挑战的第一题是什么样的题目？身为一个台北市长，我想我第一题就先选社会题。好的，社会题。请问台北市的路？我知道，小燕姐要问的是台北市的这个路平专案哦。我要借这个机会，我再次跟所有的市民报告一下。一刚开始，我们路平专案一定是先从八米宽的这一种的哦，大的路开始整顿，然后再来是6米的、4米的这样子，依此类推哦。所以呢，当然有很多人在质疑说，为什么他们家路还是不平？没关系，再给我6年，再给我6年，我一定把所有的路都整得平的，没问题。好的，所以郝市长的答案就是路平专案还要再做6年。是的。你确定？我确定。恭喜你答错了。我不怕。郝市长，你要听完我的题目嘛？我的题目是问说台北市的路灯是谁管理的？老西瓜有没有什么答案？是公园路灯管理处。恭喜老西瓜又再次的答对了。所以郝市长，下次题目要听清楚再作答。是。好的，那接下来要挑战什么样的题目呢？我就来选一个我比较有把握的数学题好了。好的，数学题。因为这一题啊，根本就是送分题，跟郝市长可以说是切身有关哦。请问台北市的花博门票开卖，那么全票一张250元，请问买10张一共要花多少钱？A 2500元，B 1500元，C 0元，请作答。我知道，一个人250元乘以10位，那就是2500元。所以郝市长的答案是2500元。你确定？我确定了。郝市长，你答错了。那么老西瓜这边有没有什么答案？老西瓜。1500元，恭喜老西瓜答对了。等一下，这个是不是算错了？一个人是250元乘以10张票，应该是2500元，怎么会是1500元呢？那，哎呦，郝市长啊，你要多关切一下花博的问题，因为刚开始卖的时候呢，花博的门票一张是250元是没错，但是后来呢，邻里团购变成一张150元了，所以买10张只要花1500元。所以早买的人就早衰喽。那还好，我还没有买。没有。好的，那么郝市长你要继续加油了。接下来要挑战什么样的题目？来一个自然题好了。好的，自然题。好，自然题啊，这个题目也是很简单，也是跟你有关哦。是，请问台北市长候选人苏贞昌，听说他要去打玻尿酸还有肉毒杆菌，请在10秒钟之内画出肉毒杆菌的样子，请作答。
哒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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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五四三二一，来，我们来看看郝市长的答案。哦，他画了一个细菌，中间还写了一个毒。嗯，恭喜郝市长答错啦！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老西瓜有没有什么答案。恭喜老西瓜答对啦！哎，小燕姐，她什么也都没有写，怎么会答对呢？你开玩笑，她当然答对了，因为肉毒杆菌我们一般肉眼是看不出来的啊。我们所以说我们很遗憾，郝市长再次的挑战百万奖金挑战失败。那么不要紧，我们百万老宣传欢迎大家继续来挑战哦，下次见。小燕姐，你们这个题目都好困难的，我花点时间看我们的题库嘛。哎呦，最近都被庄瑞雄这样告我，我都没有时间了，我还要看题库。不要紧，下次我再请庄议员来上我们的节目，就你没有时间咨询你。那我不要跟他同台哦。大家准备五点。